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时钟聚焦22号。习地海湖庄园，2022年8月8号。然后当时 FBI 带的这个手谕，就是使用致命，它就叫致命武力，或者说就叫致命武力。那 FBI 的人带着枪进去了，如果他不去被授权的话，他这枪就只能枪当石头子儿砍了。这是一个很明确的一种东西，对吧？他是带枪的，所有人都是带枪的。那当你拿着搜查令的时候，那他会遇到什么样的故事？这是不可预测的。人们可以揣摩，可以，但是真真正正当时发生什么事情，会很具体，100%的具体，100%的由执法的个人在面对现实的环境中，他要处理。那作为执法人员，那你去搜查任何一家，你是攻击的一方，对吧？那是攻击的一方，那被搜查人就是防护的一方。那被搜查人无论出于什么样的原因，有可能会反抗，有可能会出现其他的，所以这是在执法当中被认为这是一条标准的规范。那我刚才说这段呢，这就是 FBI 昨天在网络上出现这种轰炸之后，FBI 做出的回应。在昨天晚上的时候，大概6-7点钟新闻节目当中，我个人看几乎所有的美国的主流媒体都在报道这件事情，对海湖庄园的搜查为什么带有就是致命，叫做致命武力的致命，就叫致命武力的这么一个授权啊，文字授权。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看马大姐，就我们用这张照片，这是英国的《每日电讯》啊，所有人都在报。马大姐第一时间就在 Twitter 上 X 上发表声明，她认为呢 ，FBI 跟司法部在当时就想杀掉川普，或者说叫涉嫌有着暗杀川普的一种计划。大概基本上讲述是这样。其实他这个描述在我们昨天跟大家报道这个新闻的时候，那个人叫约翰逊的那个人叫班尼约翰逊，他在他的帖子上他就明确这么讲，他说认为呢 FBI 的人已经料定有可能会杀掉川普，就是一旦遇到什么的话，他们会有机会杀掉川普。那然后他在帖子上还提到说这个求上帝保佑，大概是这么个说法。我们恢复当时的状况，当时川普并没有在海湖庄园，他在新泽西，他的全家都在新泽西。海湖庄园只留守了一个哈巴律师和他的一些员工，因为那是一个同样那是一个做生意的地方。海湖庄园是个 club， 所以每天会有人来人往。但川普的全家人当时都在新泽西的高尔夫球场，那是川普在夏天的时候的住的地方，冬天他就到海湖庄园。 FBI 在搜查的时候，以他自己的就是我们就这么一个，你说想当然也可以，怎么样都可以，他其实已经100%的确定川普并不在海湖庄园。因为前后呢，他拿到的搜查令是星期五，他实施搜查的时候是下礼拜一，他隔了3天。所以隔了3天，川普在当时在这个新泽西呢，有公开的活动，有公开的一种表述，所以 FBI 知道川普在哪里。当然，他有飞机，他从他自己的飞机从新泽西飞到佛罗里达没多长时间，这也是事实。但他站着，我们就讲通常的背景。所以 FBI 第一，他应该清楚当时川普的位置；第二个，那他被授权这样的内容呢？FBI 的说法叫，这是一种标准操作，没有任何意外，就是没有任何不同点，这是一样的。对任何人都是以这样的方式，只要有行动，所有 FBI 拿到的从司法部的当中都有这句话。那这作为一种叫 standard 的标准操守做法，从而做出了圆满的解释。那我注意到媒体本身呢，在 FBI 做出这种解释之后呢，他们就没有再就很多媒体就没有再说什么了，因为
他的答复也就比较标准，这是国家标准。但我个人在看这个说法之后，其实这是一个质疑的。质疑什么意思？在通常的在如果说这是一种标准做法的话，那川普总统为什么有特勤局？川普总统为什么有特勤局？那 FBI 可能会说，他在曾经有一个官员作证的时候说，我们在行动的时候跟特勤局有所非常紧密的接触。这是一个等同的一种执法机构当中他们所必须具备的，但是在颁布的条款当中，在袭击美国前总统的这个住宅当中，如果总统在国家层面是有别于其他公民，他的安全，对不对？有别于其他公民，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之下，这种标准做法就是对川普的侮辱，对美国总统的侮辱。人说，那涛哥胡说了，对不对？他是标准做法，他的是标准做法，那特勤局也是标准做法，就是说美国总统享有特权，他的特权就是他是美国国家的象征，那美国国家的象征拥有这份特权，在你颁布搜查令的时候，作为司法部为什么不尊重美国国家的尊严跟美国总统特权，而去跟特勤局进行沟通？跟特勤局沟通什么意思？你是开枪还是不开枪？那特勤局你开枪的时候，他开枪不开枪？哎，这那人说你为什么这么讲？这是个尊严问题，这是一个道颁布条款的这个人的道德问题。颁布条款的这个人对这个美国是不尊重的，对美国总统，他用标准做法只不过是逃脱责任。而今天的精英的很多，就是今天的价值观，就这东西，我没有看到任何媒体，包括福克斯，这个纽约邮报，包括我们现在看到的英国的每日电讯，包括 ANEX 一些，没有任何人提到说他有特勤局保护，他就不是一般的美国人，因为他的存在曾经代表过美国的存在，他的价值观代表着美国的价值观。那美国执法机构的标准做法不该适用于他当把可以置他于死命的命令，置于死地的命令放在你的条款当中。那特勤局就是 FBI 司法部拿到的法令在羞辱了自己的总统，哎，没有意识，哇塞，竟然在国会作证时，前特勤局的一个前 FBI 的人在国会作证时候掷地有声说，我们跟特勤局商量了，商量什么？如果当时的任何一个前总统他采取某些行动，在于你认为你 FBI 的具体执法的官员认为威胁了他的生命，那 FBI 的官员开枪不开枪？特勤局开枪不开枪？那瞎说嘛塞，嘿，这是一个尊严问题。他可笑，就是没有任何媒体提到，所以这件事情但现在就平息了。我们因为他讲的故事呢，因为特勤 FBI 这么一讲呢，就基本就没有人再说话了。那马大姐呢就这样，对不对啊？马大姐就是哗哗哗，就这样，她就是扛大旗的，所以就出现了这个故事。基本上几个不同的媒体都以这样的方式在报道。我们看到这是新闻周刊啊，新闻周刊呢，就说联邦。FBI 要暗杀川普，那这个呢是 ANEX， FBI 回应了川普有关搜索的说法，他就有关致命武器那个概念就不再提了。我们刚才引用的是英国的《每日电讯》，在这篇报道当中，我跟大家讲一些，稍微讲一点这个细节，差不太多，整个报道都是，里面包括使用致命武力的标准。
FBI 说这是一种标准，昨天晚上回应的，这是一种标准做法。宣告对川普早些时候的帖子的回应，而这个帖子呢，激怒了川普的盟友，对拜登总统司法部的误导性主张，这不是误导性，这不是，这是一个代表美国政府，就是美国现行当中的一个尊重美国国家概念的问题，生命品质的衰败。其实指责的一方都没有意识到，这是在换个人，就是在他美国总统跟副总统拥有特勤局的保护，美国国务卿都没有，对不对？所以在美国总统跟副总统有特勤局出现的时候，针对他的任何执法，同时要照顾到特勤局所出现的那一份尊严。所以辩护的一方也没有，哪方都没有这份东西，衰败，这就是真正的衰败。那 FBI 的宣告讲说，遵循了标准协议、标准做法，我们所有的搜查令都是这么干的，其中包括致命武力的使用的标准宣告。哎，没有人下令采取额外措施，这里没有偏离规范，对吧？额外措施就是你可以杀掉他，人们会顺着这条想，最后从来没想过额外措施就应该对总统采取另外的态度，而不是一视同仁。然后文章里又讲到川普当时的说法，川普的盟友呢，就这个格林就说呢要暗杀他，然后下面就提到了有关刑事指控的问题，然后就提到了一些星期二法庭档案被公开一些细节。华盛顿邮报不说司法部的政策， FBI 被授权致命叫致死武力，典型的一种标准用词。哎，这就是啊，我们已经评论过了。前反情报的助理主任叫 Frank， 他说每个 FBI 的行动命令都包含这句话。那即使是搜查令，如果需要威胁出现的话，致命武力是被授权的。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如果威胁出现的话，如果威胁就是 FBI 的官员认为川普威胁他，他可以不可以开枪？他敢开枪，特勤局开枪不开枪？瞎掰塞，这就是骗子。这是精英体制之下照规范操守做法的人失去了人性啊！这个其实是很关键的。为什么这么乱？就是这东西有规范了，全乱了，因为不是人了。前联邦调查局的副局长，还有助理局长，这个人叫史蒂夫。在有关国会作证时说，这甚至不是武力展示，对吧？因为我们都同意，胡说。刚才讲得很清楚，这是被授权的。被授权难道不是武力展示吗？如果不是武力展示的话，你为什么要放在人家文件里呢？你为什么 FBI 的官员要得到授权呢？那什么东西都是。所以让美国再伟大，你怎么伟大？现在涉及到全是道德沦丧的问题。我们跟特勤局互动了，确保我们可以毫无问题的进入这个海湖庄园。他跟特勤局互动了，他可以进入海湖庄园。那我现在问你，如果具体的官员认为川普威胁了他，他开枪不开枪？那么两回事儿，人坏。我没有敲门，我们没有带着像 FBI 的那种车辆，那车在门外，直升飞机什么这那没有，像电影，这不是我们玩的。人张嘴呀，最坏，这张嘴是最脏。感谢朋友们的支持。